我们就是请第一组的静态同学，来自一年十五班的静书还有嘉瑞，请开始。大家好，我是一年十五班的陈静书。我是一年十五班的江嘉瑞。在这次的自主学习成果展海报中，我们要报告的是蛋糕抹面技巧与鲜奶油装饰。我们对于烘焙都非常的感兴趣，对于蛋糕店内外观漂亮引人注目的装饰感到好奇，于是决定研究鲜奶油如何操作，挑战在蛋糕上抹出平整的鲜奶油抹面以及挤花装饰。我们的规划阶段是：一、讨论具体实作内容；二、练习蛋糕抹面；三、再来装饰蛋糕表面；四、分析作品成果；五、制作简报。我们着重于实际的操作跟技术，然后我们的学习资源是来自于网络上的影片，或是网站上的一些蛋糕装饰及照片，还有食谱建议，以及一些是我们本来就有的经验。在这次自主学习成果中，我们总共产出了三种蛋糕，分别是粉红泡泡、遍地开花以及草莓月弯。三种的差别在于花嘴的使用，而最后一款是因为奶油打发过硬的失败品。我们在制作的过程中也遇到了一些困难，像是抹面速度太慢，或是整体操作的流畅度不够，都会导致鲜奶油变软。所以我们在最后的成果分析理解了如何解决这方面的问题。能以自己感兴趣的甜点作为研究的题材，让我们非常开心。借由自主学习的机会，让我们去尝试学习了之前一直很憧憬的蛋糕抹面技巧，也很开心能够找到一位喜欢烘焙的伙伴。我们的报告到这边结束，谢谢大家。好，谢谢第一组的同学。那因为原本我们的静态发表的图档大小是 A1， 对，每一位同学应该要把自己的图档输出成 A1， 就是 594mm 乘以 84mm， 可能是因为这组同学应该是因为要配合 PPT 的关系，所以稍微有做修正哦。那到时候就是我们在呈现在我们学校公告的时候会用 A1 的大小。